道祖慈悲，好汉金丹虽成，仍为外道，好汉谨慎处置。好汉须得暗方抓药才是。察天地动静之机，定出心里造化。吃药，吃药！若论出身，更不公道。喝。好酒配好气，看哥哥给你弄个好的。但得酒中去，勿为行者传。嗨，全当是正些买酒的盘缠。对对对，小老弟眼光不错。下回试试，一气猛喝几口。哎呦！种瓜得瓜，种李得李。哎呀，老夫孤孤单单，如此也好。闲谈误事。快让我捶两下子。品相无懈可击。你此番更上层楼，速去试试吧。善战者不败，你且放心去。
Thank you.
空。
夫人，化为灰烬。马儿，来！何以称我情，浊酒且自陶。好酒当配好器，这个拿去。牛魔王认了命，可是有人不想认。清官难断家事，你我何必沾手？喝上一壶好酒，忘却烦恼忧愁。牛魔王认了命，清官难喝上一壶。脚镣虫儿虽瘦好，倒是自有用处。哥哥长，哥哥短，不好生陪着你的哥哥来这里救人。用最母亲的芭蕉扇去救出我。救？火焰山这场劫，一柄扇子怕是救不了。母亲，母亲，女儿求求你了，再这么拖下去，哥哥的凶性一发，父王怕是必死无疑啊！你是当真关心那放荡老牛？别以为做娘的不知你那点小心思，难保不是盼望我们都气死了，好与你哥哥在这山中逍遥快活。母亲冤枉！若不是幸有父王安慰，我何苦找到上仙一起来这里央求？狐狸精就是狐狸精，我看你只想骗去芭蕉扇，做个人情献给聂儿。我是父王的亲生骨肉，承蒙母亲不弃，
才得以苟活至今。哥哥待我再好，又怎比得上双亲的天恩呢？扇子的事我意已决，当时多造的孽缘，如今不配自怜。反倒是你，挑这个时候来，是何缘由啊？师姐，这是你的家事，为界外人，本不便智慧。但平儿找到我，说天命人已经到了火焰山。天命，天命，乖乖听老天命令。这个老不死，名字起得倒怪传神的。他的真实来历，你我皆知。届时，你的儿女也好，丈夫也罢，连上这罗刹宝地，都难逃灰飞烟灭。一颗身不由己的棋子来了又有何惧？我说老牛与孩儿，我那芭蕉扇也不是吃素。他前脚得知身世，天命人后脚就到，两事同时发生，师姐不觉得诡异吗？身世？什么身世？你们在说谁？我听闻剩余几个遗物都已落入天命人之手。师姐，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是谁让他回来的？那些东西当真是修炼至宝？只怕我们一个个自作聪明，到头来反倒成了助他还魂的祭品。我不在意别人死活，我从来都只在意你一个人。不如我们两个一起走吧，当年在上面我如何待你，今后也会如何待你。师弟，到了这种时候竟只有你还挂念着我，我一下没了主意。来，坐上来与我细说。母亲，不可信他，这厮面露奸相，定有轻薄之意。淫贼，我是白瞎了请你救人，你竟乘人之危，你敢？长辈们说话轮不到一个庶女弄舌。我与你母亲相识的时候，你那父王大约还套着牛梭子，不知在哪里离地呢。淫贼下贱，母亲别信他。一边清静清静。这才好些。师姐，下界之后小仙还从没离你这么近过。师弟，这些年其实我也很怀念宫里的日子。这是何物？猪蹄还能是什么？再不行行，你要扑上来啃一口了。岂杀我也，岂杀我也！好个阿杂东西，竟敢化作师姐模样诈我。哎，老朋友，见什么外呢？咱俩携手剿灭狐狸洞的日子，我老猪也想念他紧呐。狡猾东西，亏我一片诚心，竟着了你这恶心手段。扯什么蛋，这一路的阴兵鬼将，以为老猪看不出是谁的杰作？哟，神侄你也到了，正好正好，与叔叔一起会会这坏了钢城的烂银剑舞。孽畜，这么多年了还侥幸难移，我这斗帅宫的无根水一旦落了地，看你还如何放肆。曾经我助你等西行，今日不放，再送一程。
朱虾烈，自寻短见。阴阳之道，一向一背；天地之道，一升一降。今日就拿你这毛贼，喂喂我的阴阳鱼儿。这家子真不知礼数，弄这么条小鱼儿，还不够请咱吃饭的。
身世之谜已揭，红孩儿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眼里这地府天翻，不过是人家案板上一碗冷饭。这次溜了，老朱才刚打了个盹儿，少少丹童这等猖狂，以前也是个清白出身。说起来，都是大师兄造的孽。命不好就罢了，又爱上了不该爱的人。你，从这边上去。看看有无通路，我再去四处找寻找寻。老娘虽然跑了，难说宝贝还在山内。
速速前来，此魂此魄。
老子往这儿一站，谁敢来？再来几个阴兵，让老子杀杀才痛快。听着，红孩儿出动五行彻耳，行的是障眼法，得亏老子聪明。呸，小杂种，你速速上山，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五行车，五行车，那必是五辆车，你到底拆了几辆啊？哎，罢了，山门看来是守住了，你且先去，我随后就到。老大王曾说，五行车名为五行，实属五脏，各有不同脾性。老大王曾说